观众朋友您好，欢迎同一时间准时锁定我们的频道，收看屏东美食 APP 的节目，跟着我们的镜头一块去吃遍屏东美食。台湾有不少民众爱吃日本拉面，而日本拉面的派系很多元，其中横滨家系主打的是浓厚的豚骨汤头，以及吃来香 Q 的中粗直面。屏东驿站里面有一家这个园丁家的拉面店，原汁原味的呈现了横滨家系拉面的美味，不仅受到消费者的青睐，也让来台工作的日本人一再的光顾，品尝让他们怀念的家乡味。滑溜面条夹卷海苔，就算拉面还热腾腾的冒着烟，这位从日本来屏东工作的顾客顾不得烫口，大口大口的把拉面往嘴里送。同行友人的拉面则早已吃光见底，脸上还露出满足的笑容，因为能在异乡吃到家乡日本的道地拉面，不仅满足口欲，也解了思乡情愁。多好吃，面条也比较粗一点，然后口感也不错，汤也很浓，好吃。所以来这里吃到有没有让你想起家乡的？有，就你看他们三个都也有点白饭，等于是这个汤跟白饭很配合。拉面是日本国民美食，位在屏东驿站商场的园丁家横滨家系拉面，主打浓厚豚骨汤头，坚持采用中粗直面，搭配叉烧肉、溏心蛋，再添上海苔以及鲜嫩菠菜，呈现道地日系风味。里面会有不可或缺的鲜嫩菠菜，那还有浓厚的豚骨汤头，那再搭配它的中粗直面，那每一条面大概会落在15到20公分，就适合每个人一口的量。那这个面条为什么会是粗面？主要也是为了吸附汤汁，那让每个人再配上海苔，然后还有一些桌上的佐料的时候，那个口感就比较不一样。业者说，在日本有多达50多种的拉面派系，横滨家系拉面以鲜明的特色受到消费者青睐。在日本，口感纯浓厚重的汤头，主要是让面条吸附更入味，汤头则加入白饭拌着吃。台湾民众普遍有喝汤习惯，而且会嫌汤头口味重，因此店内也提供了豚骨原汤免费加汤服务，综合过重的汤头。这样的面条还不错，蛮香的，汤头也是蛮浓郁，可是跟我们一般吃的不太一样。其实原味不错啦，可是就是刚刚有加了一点汤之后，会觉得会更比较顺口一点。当然是看个人的口味，就跟一般拉面店吃起来有点不太一样，比较香一点，它有一个像乳香味嘛。就是吃起来，然后它的面很 Q 这样，然后它的汤一开始是比较浓的，是加汤之后比较可以用喝的，一开始太浓没有办法喝啊。那你如果加汤之后就比较可以喝这样，是这样蛮好吃的。拉面其实有多种吃法，业者提供辣韭菜、腌姜以及蒜酥等配料，可以搭配拉面卷上海苔一块入口。怕吃不饱，还有 cheese 虾球、招牌煎饺、唐扬鸡等小菜可加点。这家拉面店用餐空间规划舒适，外观设计还洋溢着浓浓的日本风格，成功吸引顾客上门。屏东新闻蔡立华、杨正义采访报道。这家拉面店我吃过，汤头很浓郁，面也很 Q， 尤其搭配海苔以及腌姜一块入口，清爽多层次的丰富口感很特别。有机会的话，观众朋友可以试试。好，继续来看到从事鳗鱼养殖的刘艳红，有感于台湾优质的鳗鱼往往只销到日本。国人比较少有这个品尝的机会，也不知道该怎么吃，因此他就开了日式鳗鱼料理店，以蒲烧鳗、白烧鳗定食为主，希望让大众品尝到美味的鳗鱼料理，也让用餐更有多元的选择。打开盖子，香味扑鼻。这个双拼定食由蒲烧鳗、白烧鳗组成，从老板亲自处理鳗鱼到烧烤铺在饭上等过程，全程比照日本餐厅模式，让饕客不用远赴市区高档日式餐厅，在这里就能吃到高等级又美味的鳗鱼料理。食得较袂遐紧腻啦，想着大要来食安尼啊，感觉袂歹一点。感觉袂歹啊。
它用料蛮实在的，嘿，对，在东港还能够吃到很不错的蒲烧鳗，很不错，嘿，不用大老远跑到高雄去吃，嘿。我们吃的鳗鱼的料理，我们叫做白烧蒲烧鳗冻，然后它主要就是一个是蒲烧有酱油去调味的一个普遍性大家知道的蒲烧鳗的这个口味，然后另外一个是白烧，它是完全没有调味，就由高温去烘烤，然后可以吃得到鳗鱼它原本的味道。从事鳗鱼养殖业多年的业者刘艳红，几年前下定决心自己开餐厅，希望让更多人了解到鳗鱼的好与美味。因此，他请教许多外销日本的友人，在一次次的尝试中，调味出心目中最佳的鳗鱼料理。我们本身是养殖业，那我们是想说投入餐饮这一块，那现在目前也已经经营了2年半左右。那感觉有点起色，那普遍周围的民众也蛮喜好这块的。营业之前也是自己都在渔场一尾一尾慢慢杀，一尾一尾慢慢试啊。对，那也是朋友的帮忙，才有办法把那个口味做到位。那也有一些日本的朋友也有来到店里面跟我们有互相的交流。目前店家提供的有蒲烧及白烧2种口味的鳗鱼定食，当然还有小朋友喜欢的串烧、炸鸡等，都很受到欢迎。业者期盼能让消费者透过他的用心，感受从产地到餐桌的过程，也能了解到台湾养殖的优质鳗鱼绝佳的风味及魅力。屏东新闻不听张志豪采访报道。林边乡仁和村有一家素食的早餐店，店内的煎饺、水煎包以及这个香装饼都是人气餐点。业者每天是手工擀皮，搭配着这一个饱满的内馅，只要是一开锅就会飘散出阵阵的香气。不少林边人从小吃到大，是当地 CP 值很高的早餐店。乡村饼在煎盘里被煎到滋滋作响，饼皮逐渐变成金黄色，起锅后切片，还听得见酥脆声。还有这用料实在又饱满的水煎包，开锅后香气十足，是许多当地居民每天早上必买的早餐。它这个水煎包非常的好吃我已经连续吃了好几年了。然后它这个水煎包就是说吃了皮脆，然后里面的馅饱满，然后又甜，然后感觉上口感很不错。每次上班路过这边都一定要进来买。就它吃起来，它的那个皮很 Q， 然后它的那个馅因为都是素的所以说我们那个早餐的话，吃素的人很方便。业者原先是名面包师傅，后来转行卖起早餐，推出水煎包、香椿饼及煎饺等产品。他每日手工擀皮，包进香菇、红萝卜、高丽菜及美国进口豆制品等食材，吃起来皮薄 Q 弹。业者给料很大方，售价却走亲民路线，让消费者大赞，真的 CP 值超高。他们就是皮薄，然后馅多虽然不是像荤食的有肉，可是它是素食的，它里面的料很多，而且调味都很好。他们这个煎饺也很便宜，超便宜的，8颗才20几块。这个口味客人接受度还好啦，是 OK 啦，不是说有什么秘诀啦，大众化的口味啦。大众化的口味却牢牢抓住仁和村居民的心，成为早餐店死忠的消费群。店内的各项产品，每天一开锅便有不少顾客上门购买，成为林边仁和村远近驰名的早餐店。难怪业者会说：“你哪来拿边佚佗啦？哪无来阮的黄记素食水煎包无吃过阮的物件你像迄你无来到哪边啊？”屏东新闻施欣婷、张志豪采访报道。别看小店不起眼，却有着令人着迷的美味小吃。而除了林边的这家早餐店之外，潮州有一家很夯的这个越南美食店业者陈翠娇原本只是透过网络以及新住民的市集做点心来贩卖，没有想到他所制作的小点心实在太受欢迎了，因此陈翠娇就决定在潮州开业。除了贩卖热门的小点心，也推出了许多道地的越南料理，像是综合牛肉河粉、粤式法国面包等美食，非常受到民众的喜爱。
架上琳琅满目的商品，有各式各样的越南小点心，不止大人小孩都喜爱。这里也是许多越南姐妹们指定必访的怀念家乡味店家。还有味道越南的口味很香，像我们味道我很喜欢，蛮好吃。他煮的东西真的很好吃，然后他的点心也是真的是我们的那个越南的味道，不错吃了，很好吃了。这家位潮州清水路上的小摊，业者陈翠娇嫁来台湾已有10年时间。原本因为兴趣，在网络及新著名市集上贩卖手工小点心，不料一炮而红。以前那个我在网络卖啊，好了，我每个月都是那个摆摊那个点东新著名，我在那边什么都3年4年了。好了，很多人就是知道，好了叫我开店，好了过来，好了我们开店看看。贝拱开店后，业者除了固定每天手做小点心，也开始加入一些越南风味料理。每天煮不一样，那个我的点心每天都有，吃面不一样，面每天煮都不一样，一天煮牛肉，还有换个牛肉那个鸡肉河粉，还有鸭肉啊，每天都一起换。每天更换不同菜色。他强调，许多越南料理店会为了迎合台湾人口味而改变料理的做法，但是他坚持完全复制家乡味。像这道牛肉河粉，就是以牛骨熬汤，加上涮牛肉、牛杂以及各式配料，汤头浓郁味美，让许多人赞不绝口。很好，汤头很好吃。原本是点心很受欢迎。对，以前都是做点心啊，在市集都做点心。然后开店他才做河粉。我熬是熬牛骨的，好了，我放那个香菜啊，还有放那个我们那个越南的菜啊，我完全都煮牛肉，我煮牛骨的，味道很重啊，人家说很好吃，有去越南，别人啊也去越南过了。这吃我的东西说都没有改变，像越南一样。业者期盼透过手作美味，不仅提供一个让姐妹怀念家乡的地方，也能推广道地越南美食，让自己家乡的特色及魅力更被看见。屏东新闻不一婷杨正义采访报道。枋寮火车站前有一家卖饭团的小摊贩以各种美味的紫米、白米饭团闻名。店家为了要做出市场的区隔，特别研发了打抛猪以及古早味矿肉等口味。由于口感特殊，分量又相当的扎实，让消费者一吃就爱上，成了死忠顾客。将紫米饭团铺好，放上大把配料，美味又分量十足的饭团，成为一早满满的活力泉源。位于枋寮火车站前这家饭团小摊贩，由于米质特别松软香 Q， 搭配许多店家特别调制的配料，特别好吃，因此深受顾客欢迎。我的米比较 Q， 是因为我有控制我的火候，还有它的那个软嫩度。因为有些店家它是可能煮得太软，不然就是不够熟，这是问题之一。那会 Q 的原因是因为我的火候掌握的比较刚好，所以它吃起来软硬度就会比较 Q， 比较好吃，是在这里。它的那个紫米有点软嫩，然后 QQ 的，然后再加上这打抛猪肉有点酸辣，蛮好吃，而且这是老板娘自己研发的，所以很好吃。像这个人气必点的打抛猪，就是业者自行研发的新口味，每天现炒限量供应，希望让大家吃到不同以往的饭团风味。打抛猪是其实它重口味，但是不见得每个人会吃，我就是限量的。打抛猪是限量的，就是卖完就没了。但是我料都用的其实还蛮扎实的，所以你吃，因为饭团本身它饭没味道，那如果你的主料不够重，那你吃起来味道是不好吃的。还有这古早味控肉也很受到欢迎，咸甜的古早味酱汁搭配肥美控肉以及配料融入米饭中，能吃到满满的饱足感及特殊香气。它蛮多那个创新的口味，像有泰式打抛猪，然后也有控肉的，很少就是将传统古早味控肉的融入这个饭团里面，这也是老板娘自己研发的。然后我觉得控肉的软嫩跟这个紫米 QQ 的口感搭起来很棒，
其实我在其他地方吃紫米，我不太喜欢，因为其他的紫米都很硬，但是这里的紫米就很 Q。然后老板娘说火候是重点的啦，对。控肉是因为我卖控肉挂包，然后我觉得这个东西应该可以加在饭团里面，我就试看看嘛。因为我在做之前，我就是有先试做给亲朋好友吃，那他们就觉得这样的料好好吃哦，我才决定说我这样配料是对的。业者强调，在研发新口味前，都会做给亲朋好友试吃，确定符合大众口味才会放上价目表。除了希望求新求变，也期盼能做好市场区隔，让这美味又分量十足的饭团能满足大家的胃，也让每天有个好的开始。屏东新闻不一听张志豪采访报道。好，在枋寮火车站前吃完饭团之后，继续到枋寮的保安宫前，这里有一家古早味的粉圆冰，业者以自制的糖浆搭配自己熬煮的绿豆以及各式的粉圆荤桂，制作出美味的冰品。不仅是在地人爱吃，也有许多游客慕名来购买。常常不到中午的时间，这人气冰品就会卖光光。将自制糖浆、大把绿豆及各式各样的荤桂放进冰品中，才一大早前来买冰的乡亲可真不少。这家位于枋寮乡保安宫前的古早味粉圆冰，在当地几乎无人不知晓。由于物超所值又真材实料，因此累积不少死忠顾客。它的荤桂真材实料，足 Q 的，足好吃。咱枋寮区有无真正佛心来的？它这里的话，它一碗是40块，这么大碗；一包这么大包50块，一桶的话是700块。真正是无较早来，连咪就去用买完呢，所以连拢爱伫咧中岛进前有无？赶紧来。目前小摊由第二代业者逐渐接手经营，强调古早味荤桂粉圆，许多人都是从小吃到大，因此有种怀念滋味。我们从小就是卖这个啊，卖就古早味的荤桂啊、粉圆啊，然后仙草啊、绿豆。强调店家没有什么独家秘诀，主要追求真材实料以及新鲜现做，因此特别受到欢迎。古早味啊，而且我们都是当天现做，然后我们今天做多少就卖完为止。这特色的古早味冰品不只是许多乡亲的最爱，连枋寮乡长陈雅玲也是常客之一。吃这个古早味的非常的有特色，那也非常的料非常的澎湃，然后非常丰富哈。那所以我推荐给所有的来枋寮的人可以来这边吃。用料澎湃、充满怀旧滋味的古早味粉圆冰，下次如果你有机会来到枋寮，不妨前往品尝看看，感受透心凉滋味。屏东新闻不听张志豪采访报道。在枋寮品尝完超人气的小吃之后，继续往南走，跟着镜头来到的是恒春的庇护工厂。庇护工厂呢，长期是辅导慢飞天使培养一技之长，并且提供就业机会。为了让产品提高能见度，庇护工厂于是转型经营咖啡馆。除了有原先的欧式面包之外，还提供了咖啡、甜点等下午茶，希望可以获得民众的青睐支持，给慢飞天使最实质的鼓励。加上陈列各款口味的欧式面包，看起来相当可口。每当面包出炉时间，便有不少客人上门购买。他们的产品都是主打小朋友自己手做的，然后我们都是吃起来都很安心啊，然后都很软，然后都很好吃。我们面包大致上我们就是讲究养生，因为现在人在吃的方面，他们比较不喜欢太油或者是太甜的东西，那我们就会做像欧式面包，我们就是不加奶油，我们都是加橄榄油。那里面的果干啊，或者是一些都是采用我们在地，比如说小农像火龙果一些比较就是新鲜的东西去做烘焙的，所以在口感上呢也会吃起来也会有差，对。然后也是比较新鲜的东西啊。除了可以选购面包之外，坐在充满可爱氛围的座位区，来一份蛋糕甜点，品尝下午茶，也是十分惬意。我就觉得它那个提拉米苏很好吃，然后我时不时下午就会来吃，因为现在天气太热了，然后就是它的价钱也不会说很贵。
庇护工厂烘焙坊原先开在巷弄内，为了提高品牌知名度，业者决定转型经营咖啡馆，拓展产品线。除了希望提供顾客更多元的消费选择之外，也希望能增加收益，给慢飞天使就业信心，培养一技之能。因为我觉得大家听到庇护工厂，都会联想到就是喜憨儿制作的东西，那大家都会有一些刻板印象，就会想说哦，这些东西，这些小朋友做出来的东西，可能做出来的品质或者是东西不见得那么好，或者是不那么美观，对。但是我觉得我们都很尽心尽力的在，就是帮助这些小朋友，能够让他们在制作过程当中学习到，就是尽量达到完美，对。所以其实我们的产品真的很用心。业者强调，所生产的每项产品都会经过严格把关，让顾客能安心享受美味的烘焙产品。也希望民众能多支持庇护工厂，给慢飞天使最实质的鼓励。屏东新闻施欣婷、刘建荣采访报道。如果有到国境之南，别忘了到这个恒春的庇护工厂去喝喝咖啡、吃点心，给慢飞天使支持鼓励。好了，节目到了尾声，看了今天的节目，如果观众朋友对于这些店家资讯有兴趣，您只要上到 YouTube 来搜寻屏东美食 APP 就可以了。上头呢都有详细的登载店家资讯给大家参考。再次感谢您的收看，也祝您平安健康，事事顺心。我们下次再会。